今年啊，各家旗舰系列发布的节奏呢，确实太疯狂了。正好呢，又和这个骁龙峰会撞上了。大家也看到了，我现在就是在夏威夷的酒店里录的这期视频的 A-Roll。但是啊，我人在美国，心系想拆啊，这个 vivo 三连拆必须得给大家安排上。不过呢，这一期视频我们主要还是来看 X200 Pro Mini 的内部结构。那相信不少朋友对于这款小机型是比较心动的。至于 X200 和 X200 Pro 啊，我会在结尾给大家展示核心的零部件信息。好了，那我们就边拆边聊。第一步，关机后取出卡托，双卡上下放置，卡托材质为金属加塑料，内侧有防尘防水的胶圈。第二步，拆卸后盖，加热后划开粘胶，打开后盖。后盖呢为玻璃材质，内侧 deco 位置添加黑色塑料内衬，内衬通过三颗螺丝和粘胶固定在后盖上，内衬和后盖的接缝处还有红色点胶密封，提升密闭性和结构强度。起防尘作用的泡棉分布在三颗后摄和后置麦克风收声孔四周，收声孔内呢添置有白色防水透气膜，为了压缩整机厚度，电池的对应位置已经无法再放下缓冲泡棉了。第三步，拆卸主板，传统三段式结构，除四周的常规粘胶外，主板盖板四周还有多处额外点胶加固，进一步增强整机的密闭性和结构强度。NFC 线圈放置在机身顶部，位置合理。中间的无线充电线圈支持最高30瓦的充电功率和反向充电。翻开线圈可以看到背面有散热膜的覆盖，并且散热膜呢分为两层，上方这片负责给无线充电线圈降温，下方这片带走电池的热量。再往下，底部扬声器的散热膜还向上延伸至电池位置，同时参与电池的散热工作。散热膜上还贴了一条泡棉来提供缓冲和减震保护，同时填充缝隙。盖上无线充电线圈可以看到，电池上方的散热膜也覆盖到了主板核心发热区域，不过只有一小部分。卸下主板区的所有螺丝，取出主板盖板，盖板材质是金属加塑料，正面除去 NFC 线圈外，还沾有闪光灯排线，排线上集成有后置的环境光传感器、两颗闪光灯灯珠、后置麦克风以及红外发射器和激光对焦模组。模组上方添置黑色胶套保护，盖板背面右上角贴有一小片散热膜，负责压紧填充作用的缓冲泡棉分布在顶部扬声器前摄以及接口位置，部分接口呢还贴有导电布提供静电防护。来到主体部分啊，前摄位置贴有散热膜，散热膜下方还有起电磁屏蔽作用的铜箔，潜望模组上的导电布同时贴在主板屏蔽罩上，起到静电防护和提升手机整体的电磁兼容性的作用。主摄接口呢还加装有一个屏蔽罩保护，挑开两个电池接口进行断电，随后挑开主板上的所有接口，取出所有摄像头。主摄模组背面覆盖有导电布提供抗干扰保护，侧面呢贴有一圈起缓冲减震作用的泡棉，潜望模组固定在一个塑料防滚架内， CMOS 放置在模组的最右侧，采用一次反射方案， CMOS 的对应位置呢贴有散热膜辅助降温，散热膜一直延伸到了模组底部来扩大散热面积。所有摄像头详细参数大家看图。至于炫光问题，大家应该也都了解的差不多了。那我们实测在面对有斜侧光源照射的情况下，主摄拍摄的照片呢，确实有相对更明显的炫光产生。那具体原因基本是和镜组结构相关，和蔡司梯镀膜应该关系不大，毕竟其他几颗镜头都是没有这个问题的。卸下一颗螺丝，取出主板，主板的部分区域采用双层叠板设计，不过叠板位置并不包括核心发热区域，核心三大件所在的方位依旧为单层设计。主板采用 0.6 毫米厚的 PCB 板材，转到主板背面贴有多处铜箔提供散热和抗干扰保护。主要发热芯片位置的涂有导热材料，前置传感器集成在主板上，上方有红绿蓝色块的区域呢，就是前置的环境光传感器，下方呢就是距离感应器。整机一共配备前后两颗环境光传感器，属于这个价位的标准配置了。主板正面集成有顶部麦克风，横跨主板的同轴线是在结构设计限制下保证信号质量和电路稳定而做出的最佳选择。主摄采用破板下沉直触中框，潜望和广角呢则被架在主板上，这对长时间录像时的这个散热能力提出了较高的要求。接口四周没有发现防护措施，只有少数小元件进行了封胶。取下可拆卸的屏蔽罩，撕下散热铜箔，清掉导热材料，吹开屏蔽罩。核心三大件上 LPDDR5X RAM 来自三星，旁边是美光 UFS 4.0 的 ROM，RAM 下方就是发哥今年的旗舰天玑9400了。挑开触点，取出顶部扬声器，顶部扬声器只采用了常规的1012D 规格，
中框主板区域顶部麦克风收声孔采用红色胶圈加白色防水透气膜保护，起防尘密闭作用的泡棉分布在前置传感器前摄以及顶部扬声器四周，边键通过触点和主板连接，主摄和潜望四角有做线位设计，主要发热芯片位置残留有导热材料。那中框的镂空区域覆盖了潜望和 SOC 位置，可惜潜望和 VC 均热板之间还有主板隔断，看来 VC 主要作用是带走 SOC 发出的热量。第四步，拆卸副板部分，卸下副板区域的所有螺丝，撕掉散热膜，挑出同轴线，翻开副板盖板，分离左侧天线小板即可取出盖板。盖板材质还是金属加塑料，内侧马达接口指纹以及底部扬声器两侧都贴有缓冲泡棉。底部扬声器呢是歌尔声学全腔设计的1115规格，内部填充有 N-Base 声学增强材料。挑开副板上的所有接口，取出副板，副板采用 0.5 毫米厚的 PCB 板材，接口和小元件四周没有发现防护措施。那上方集成有底部麦克风、SIM 卡槽以及 Type-C 接口，接口旁边的小元件有做封胶保护，接口内侧有防尘防水的胶圈，那采用 USB 2.0 规格。放大后可以看出供电脚位有镀惰性金属来提升抗氧化和耐腐蚀性的。整机一共配备三颗麦克风，属于这个价位段的标准配置。底部麦克风收声口呢都是采用 L 型防呆设计，误插后无需担心防护结构损坏。取出指纹模组，采用短焦指纹方案，取出 X 轴线性马达 AAC0809A 规格。中框副板区域底部麦克风收声孔配备有缓冲泡棉和白色的防水透气膜，底部扬声器出声口采用红色胶圈加细密的防尘网保护，整机支持 IP68 加 IP69 的双重防护认证，基本不用担心日常使用下的这个意外落水。第五步，拆电池，电池有快拆设计，采用单电芯双接口方案，含硅量约为 5%， 那通过第三代硅负极技术的加持，容量来到了5700毫安时，制造商呢为东莞新能德，采用 ATL 电芯，同时还有半固态电池技术的助力，纵使严寒入侵依然可以保证电池平稳放电。那电池的详细参数大家看图，能量密度通过包装尺寸计算呢来到了832瓦时每升，基本和 Find X8 的能量密度并驾齐驱了。通过图表呢也能看出，今年下半年发布的国产手机电池都突破了800瓦时每升大关，800俱乐部目前已经有3位成员加入，包装内附带有90瓦快充头，实测峰值功率呢为73.9瓦，1到100充电用时51分钟。最后一步，拆屏幕，加热后划开粘胶分离屏幕，1.5K 的分辨率，护眼方面解决了90尼特附近的亮度跳变问题后呢，使屏幕支持了全亮度下2160赫兹的高频调光。实测手动全屏最高587尼特，强光激发后来到1779尼特。屏幕背面是全覆盖的铜箔，驱动板上也有相同的照顾。触控 IC 呢是新思的 S3910。不过拆开另外两台后啊，我们发现Pro 和 Pro Mini 使用的是新思 S3910， 而 X200 则是惠顶的 GT9916K。结合惠顶官方的信息，推测的应该是双供应商的这个方案。针对触控芯片哪家好的问题，我在这里简单的跟大家说明一下。首先，硬件上两者其实是差不多的。那算法上，新思作为老牌企业，触控体验肯定是稳定的。但讲真，和惠顶也不会有太大的差异。那据我了解啊，反倒是这次的惠顶科技针对多指操控的场景有算法上的优化，所以其实大家也不必太过纠结我买到的手机到底是新思的还是惠顶的。中框上覆盖有大面积的散热膜，撕下后下方就是不锈钢材质的 VC 均热板，实测 VC 面积接近3400平方毫米，剩下的中框总成采用旗舰机上最为常见的纳米注塑加 CNC 一体成型方案，边框和内框都是铝合金材质。最后呢，我们把 X200 系列三个型号的主要零部件从内到外的来对比一下啊。先来看后盖材质，除 X200 和 Pro 的橙叶黑配色为玻纤材质外呢，其余配色都是玻璃材质。主体部分啊，只有 X200 没有配备无线充电线圈， Pro 和 Pro Mini 的无线充电线圈厚度呢都是 0.18 毫米，厚度控制得非常好。但 Pro 的 NFC 线圈放置在机身中央，使用起来相对没有放在顶部那么顺手。三款都是配备了前后双环境光传感器。主板的对叠方式， X200 呢是单层设计， Pro Mini 的双层没有涉及到核心发热区域， Pro 则是标标准准的双层叠板设计，核心发热区域同样是双层叠板。顶部扬声器三款一视同仁啊，都采用常规的 1012D 规格。底部扬声器 X200 是瑞声的 1115E 大师级，其他两款是歌尔声学供货。从内部的单体尺寸来看呢，也是1115，性能上应该是和 1115E 保持差不多的。中框上的镂空设计，三款的潜望和 SOC 的位置都有做，但 X200 和 Pro Mini 情况一样，中间都有主板隔断，潜望没有办法直出 VC 均热板散热，但是 Pro 潜望则可以直接接触到中框上的散热膜带走热量。
并且 Pro 所使用的导热材料为本命蓝色，这和其他两款有所不同啊。Type-C 接口只有 Pro 是 5Gbps 速率的 USB 3.2 进一，其余两款都是 USB 2.0。 麦克风配置上呢， X200 为上下双麦克风， Pro 和 Pro Mini 都搭载有三颗麦克风。马达方面， X200 和 Pro Mini 呢为 ELA0809A 规格， Pro 则使用了略大一些的 ELA9595A 规格。指纹方面， Pro 采用汇顶科技的单点超声波指纹，是支持滑动录入指纹，便捷性有所提升。 X200 和 Pro Mini 都采用传统的短焦方案。电池容量上， X200 呢是5800毫安时， Pro Mini 是紧跟其后的5700毫安时， Pro 则是三台中容量最大的，来到了6000毫安时。能量密度方面， X200 和 Pro Mini 一样都是 832， Pro 呢又要略高一点，来到了838瓦时每升，再一次刷新了能量密度排行榜啊。屏幕方面，只有 Pro Mini 是直屏方案， X200 和 Pro 都采用全等身微四曲设计。手动全屏的亮度， Pro 要比另外两款的高200尼特，但激发全屏亮度要略逊于 Pro Mini 一点。中框上的散热膜面积与机身大小成正相关，机身最大的 Pro 散热膜面积也是最大， X200 次之， Pro Mini 垫后啊。中框总成的材料和工艺三者也是平起平坐，都是纳米注塑加 CNC 一体成型方案，边框和内框都是铝合金材质。好了，拆解就到这里。 Vivo X200 Pro Mini 整机有三种，共21颗螺丝，众思归位。最近的这些新机呢，都有一个鲜明的共同的特点啊，就是得益于电池能量密度的提升，让手机内部的结构堆叠有了些许的变动和可操作的空间。那再加上今年能效比更好的旗舰 SoC， 那至少在性能和续航这两方面，相比去年的迭代幅度是更大的。而影像这方面呢，确实不算特别的顶级啊，但是结合更强的 AI 能力，整体焦段的可用性和丰富度也是有大幅提升的。对于普通用户而言，那是完全够用的。剩下和顶级旗舰拉开差距的，就是一些外围配置了。所以如果你只看重核心体验，那么今年的标准版和次旗舰都是非常值得入手的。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是欧斌，我们下期想拆再见。